别废话。河北一农民睡着后离奇失踪，醒来后却发现自己身处上海。他说自己被外星人抓走了，最后发现他是想出去旅游，自己编的。我都持刀抢劫了，凭啥才判我两年？这个大爷想进监狱养老，但是法官认为他年纪太大了，所以选择从轻处罚。为什么有些地方不让特斯拉进入？因为特斯拉的摄像头太多，数据库不在国内，有泄密的风险。舍利子啊，它到底是佛门圣物，还是仅仅只是人身上的一块结石呢？只要经常吃素，让自己体内的草酸钙含量高一些，每个人都有机会烧出舍利子。如果人去世了，储存在银行里的钱怎么办？银行会通知家属吗？不会。为什么我们的屁股是竖着分成两半，而不是横着的呢？那样的话，上下楼屁股都要鼓掌。为什么说韩国男人很少有舔狗？因为韩国法律规定，男性表白3次被拒绝后，继续表白就算侵犯罪，会受到警察的批评教育和少量的罚款。他要挑战2天减肥40斤，还说减�肥是世界上最简单的事。夏天穿着6件保暖内衣，套了2件羽绒服，打开了取暖器，一直跳绳，2天内减了26斤，没到40斤。为什么我建议在飞机上一定要去一次卫生间？为了体验在飞机上那种居高临下的快感。为什么要在牛的鼻子上戴个环？牛身上非常的皮糙肉厚，相反牛鼻子却非常的敏感，所以说拴个环可以更好的控制。